透过供养十方清净深重的功德，也能够帮助恶道众生解脱颠倒的痛苦。佛陀时代，目犍连尊者以天眼看到母亲堕在恶鬼道受苦，他以神通力送食物给母亲，但食物刚到口中就化成炭灰。目犍连救母不成，于是请示佛陀如何能令母亲脱离苦难。佛陀告诉尊者，这样的苦报不是一个证到阿罗汉的人可以解救的，只有仰仗供养十方深重的功德力，才能使你的母亲获得解脱。目犍连尊者于是在7月15日众生解下自知日，以盆子装百味美食供养十方深重。盂兰盆的意思就是祭倒悬，这个恶鬼他不但辛苦，而且他是被倒掉的，恶鬼就 很可怜，他还被倒掉啊，那好像是倒掉的痛苦，所以呢要救拔他这种被倒掉的这种肚子饿啊，所以呢叫盂兰盆经啊，盂兰盆经就在讲这个救母亲这种极重恶业，只有靠这个斋僧的这样的功德力胜过供佛这样的功德力可以救拔他母亲。所以这目犍连就以这样的就做这个斋僧来救他母亲啊。盂兰盆是梵语，是救倒悬盆的意思。因为众生在三途恶道中受苦受难，就如同人的脚朝上头朝下倒悬着一般痛苦。如果能够依据盂兰盆经的教示举办斋僧法会，就能解脱众生受颠倒的苦难。法界新闻记者赖一荣、许鹤勇台北采访报道。